然后我们就这样拿捏一下颈部。两边都拿捏一下啊，拿捏的时候一定注意到这个动脉啊，这个动脉血管。然后可以用食指的桡侧面来揉我们的后枕部、后颈部。这样放松了过后，然后可以用单手的拇指，这样来带一个揉拨我们的单侧的枢机肌或者是斜方肌颈部哈，两边都可以做，两边都可以做。那么这样做了过后呢，可以两个手一起三指揉我们后颈啊后面，慢慢往上移，移到上方呢就勾连我们的风池两旁的风池。然后再勾连我们正中的风府，啊，勾连我们风府，啊，那么这做了过后，然后我们就拿一下肩，拿了肩过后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对这个颈部进行一个摇了，这个时候啊，放在我们对侧的肩峰啊这个位置，来一个手扣到头上，这样慢慢的两个手的一个配合。来这往下，来看看啊，这个肘关节和我们对侧的这个手的一个配合啊，手腕的配合。你看这个肘关节抬高，腕关节抬高，你看这个核桃就摇过来了。这回过来，我们再看看这个，你看这样，先是手腕抬高，来慢慢你看肘关节抬高，这个核桃就旋了，它就旋起来了。对，来做了过后，那么我们就回最后呢，可进行一个牵引，把关节放松了过后，然后我们再牵引。牵引的时候，这个力度是慢慢的加力，再加力，啊，加力这个是要可以持续的，现在再加力，再持续，再加力，持续，再加力，持续，啊，然后你们看看哈，放松的时候，你看他的身体，你就知道，你看这个放松的身体的推出的幅度是比较大的哈。再来一次，你看，加力，维持，再加力，再维持，再加力，再维持，再加力，维持，加力，维持。然后你看放松的幅度，那是很大的。那么这做了过后，如果我们这个手把它做的比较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这样轻微的啊，两个手不要交替，这样轻微的，你看扳一下它就响了啊，你看就响了哈。切记我们在扳头的时候，切记这样啊，我认为这样一扳呢，因为我们这个头部呢，你看它左右能够达到180度。如果我们这两个手一交叉，就要多两个手掌这么厚，那么它绝对超过180度的幅度了。所以说我们在扳的时候尽量不要交叉，这样一扳就可以了，在这一扳就可以了。那么这样做放松了过后，然后我们再拿一下，再进行一个拍打，再持续，再加力，持续，再加力，持续，啊，然后你们看看哈，放松的时候，你看他的身体，你就知道，你看这个放松的身体的推出的幅度是比较大的哈。再来一次，你看，加力，维持，再加力，再维持，再加力，再维持，再加力，维持。加力维持，然后你看放松的幅度，那是很大的。那么这做了过后，如果我们这个手把它做，我们就拿一下肩，拿了肩过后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对这个颈部进行一个摇了，这个手啊放在我们对侧的肩峰啊这个位置，来一个手扣到头上，这样慢慢的两个手的一个配合。来这往下，来看看啊，这个肘关节和我们对侧的这个手的一个配合，然后我们就这样拿捏一下颈部，两边都拿捏一下啊，拿捏的时候一定注意到这个动脉啊，这个动脉血管。然后可以用食指的桡侧面来揉我们的后枕部、后颈部。这样放松了过后，然后可以用单手的拇指，这样来带一个揉拨我们的单侧的枢机肌或者是斜方肌颈部哈，两边都可以做，两边都可以做。那么这样做了过后呢，可以两个手一起三指揉我们后颈啊后面，慢慢往上移，移到上方呢就勾连我们的风池两旁的风池。然后再勾连我们正中的风府，啊，勾连我们风府，啊，
那么这做了过后，然后手腕的配合，你看这个肘关节抬高，腕关节抬高，你看这个后头就摇过来了。这回过来，我们再看看这个，你看这样，先是手腕抬高，来慢慢你看肘关节抬高，这个头的就旋了，它就旋起来了。对，来做了过后，那么我们就最后呢，会进行一个牵引，把关节放松了过后，然后我们再牵引。牵引的时候，这个力度是慢慢的加力，再加力，加力这个是要可以持续的，现在再加力。